我们今天来安装空调，然后选用的是海信的1级变频的，因为我们这个车里面确实没有地方装，跟着我一起来看一下呢。进门都是柜子，这边都是柜子，即便最里面这个柜子拆掉的话，它的位置也是不够啊，这边也是，位置都是不够的。没有办法呢，那我考虑把这2个柜子中间这个隔板拆掉，空调装在柜子里，然后这个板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我用了个螺丝刀给这里抵住了，希望大家能看得清楚。看到没有？德发的这种板的话，为什么这么结实、这么牢固啊？可能几年都不会变形。那这个奥秘就在这里，都是榫卯结构的，包括这个上面也是。待会儿拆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我们现在拿我们这个多功能的这种切割锯头啊，切割机来把它切掉。下面的已经把它切掉了，可以活动了。现在还剩上面这个，它这边还过了一根电线，所以说我们连这个电线一起给它摘出。哦，我的个天，后面还有螺丝呢，这个简直了，可以。虽然比较难拆，但是还是可以的。看到没有？这里都有螺丝给它箍起来了。好，那我们这块板都已经拆下来了。你别说它这个榫卯啊，它一旦这块板拿掉之后，这个稳固性都要差一点。但是呢，不要紧，我们这块板还是要装到这个位置。空调大概是这么多位置，那一部分还是可以储物的。从外场转到内场，我们安装空调的师傅还没有来。那我们先看一看我们安装的热水器吧，已经点火成功了啊！近距离观摩一下，有热水出来了。这个是通到车外的几根管子，我测了温度，温度不高，大概是在80度左右，温度不高的。这个里面的这种夹心呢是防火的，所以也没有问题。车外看一下，这就好像是个碉堡一样啊，都做了防水，水呢肯定是进不去了。这样呢，我们这个车呢跟豪华版只差了500瓦的太阳能，一个外置遮阳棚。其他的几乎都一样了，因为我们空调、冰箱、热水器啊，这些该有的也都有了。我真的他妈也是醉了，真的爆粗口了。9点52了，下午3点钟给他打电话，答应5点钟过来，搞到9点半才来。所有的活，而且他妈都是我一个人干的。这个板我自己装的，孔我自己打的。这个孔我自己打的，下面孔我自己打的，这个孔我自己打的，全都是我自己干的。答应好好的，今天帮我搞定，奶奶了个球！最后跟我来了一句：“你这个没办法，不好装啊，没办法，不好装。”我真的我是他妈的，啥也不讲，我就看我今天能不能把它装起来。气死了，真的气死了！答应别人的事情办不到，不要轻易答应。真的，这个修空调的真的是走不远。调整一下状态啊，不好意思，刚刚。空调是在这个位置，然后现在呢，这个几个螺丝呢，这个已经有点抵这个空调外机，所以没办法，我们要把这个3个扣子给它拆掉，然后看能不能在下面把它做一个固定。跟大家讲一下，为什么今天晚上一定要装这台空调呢？因为我答应过上海的一个车友，明天过来让他提这台车。这个装空调的啊，连这个管子都没有帮我包，连这个线啊都是我自己穿的。我说怎么能有这样的人呢？可能以前我也是一样，年少轻狂的时候，答应的事情做不到，但是未来的日子我绝对不会。今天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把这台空调给它装好，一定。现在11点了，找来2位大哥，以前都是我们在一起认识很长时间的啊，非常靠谱。你看看，来了就装。没有二话的。不管接好了吧？到这个管子捅到那个管子里。看到了吧？我估计这也是没谁了。这个空调能这么装的，我应该是全网第一啊！海信空调，还好是装上了。现在刚才弄了很久，管子因为太别了啊，现在管子顺着这边下去。到前面呢也固定了，我们到前面去看一下，把管子加长一点，接上就好了。这边接管子了。
现在终于开机了，但是还是一个小问题，这个风它是往上面吹的，但在这里有冷风呢，然后冷空气下降，应该也没多大问题。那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我在上面再把它开个孔，把这个叶片的位置给它整个开个孔，然后的话，它这个风就能从下面下来了。看吧，如果试一下，实在不行的话就开孔，因为我们上面还盖子。我问了师傅，师傅说这个上面不是一个进风口嘛，进风口没多大问题，那也就没多大问题。我们这边还有一块盖板，到时候把它装起来，在这里，看还能不能，应该可以把它装起来。把它装起来，这边还能进行一个小的储物，也还行。现在是凌晨的3点19，我这辆车呢刚刚洗好，刚刚整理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呢。热水器安装完毕，点火完成，可以洗热水澡。冰箱有了，空调有了，空调带大家看一下吧。里面擦干净了，我就脱鞋上去了。还算满意，没有地方装了，真的没有地方了。这里隔了一个小间出来啊，放锅碗瓢盆这些东西刚好固定在里面，不会乱跳啊。这个也固定了。然后呢，我试了一下这个出风口的话，往这边出风的话，风力还是可以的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下面不需要开孔，就这样也可以。明天还有很重要的一项工作，就是因为我们这个头是16弯的。所以呢，明天要在这里接一个16弯的插座，这个孔已经开好了，有点难看，已经开好了。不过，管路从这边走的，这是我能想到这个365舒适能装空调的唯一办法了，真的是唯一办法了，真的没有其他办法，尽力了。这个车呢已经洗干净、收拾干净，明天上午有一位上海的车友过来提这辆车，因为我是很早之前答应过他。所以这辆车呢，我也要无论如何也要在今天把它弄出来弄好，不管多晚。真的，这个空调今天遭了很大的心，不过结局还算满意吧，终于把它装好了。之前那个修空调的怎么讲呢，也算让我明白了一些事情吧。以后坚决真的答应别人的事情坚决要做到，做不到的真的不能答应。耽误我太长时间了，因为之前的话我也一直找他，一直给我拖，一直找他，一直拖，直至拖到今天没有办法了，硬逼着他，然后说5点来，5点没有来，一直到9点半。好，9点半来了吧，然后还喝了酒，吃完饭喝了酒来的。管子随便糊弄我就不说了啊，管子随便往里捅，所有的孔，然后包括这个面板都是我自己装的，我真的是。说句难听一点的，骂他娘的心都有，真的。不过我觉得这也算是件好事情，不是一件坏事情。反正没关系嘛，保持良好的心态，调整过来就好了。行了，那我是大鹏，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咱们下期再见。喜欢的点个关注，转发，谢谢你，再见。